司徒大人，太子妃，君上身体不适，不能见任何人。你确定是君上说的话吗？是的，司徒大人。<笑>算你们狠，让你们尝一下乌家军的厉害。女儿，闪开！ 君上，吴司徒护驾来迟，君上受惊了。司徒大人，雾眉起来吧。谢君上，哼，这就是叛逆者的下场。想不到，寡人还能见到你们。哎，找到了梁儿没有？啊，君上，太子虽然没有找到。 但是我们已经得到了一个确切的消息，太子在深山老林碰见一个神医，而神医正在医治太子，效果还不错。啊，真的？嘿嘿，君上不必忧虑。那李独活呢？啊，李独活已被公主贬为庶民，老臣已派人马先行一步控制了李府。 李都火被软禁，这么说，虎符没有落入李都火之手？当然没有，寡人要把李都火碎尸万段。君上，还是暂时不杀李都火为好。为何？您想，解铃还需系铃人呢，这万一太子的病最后还要他来治呢？ 说的有理啊，父王。君上，怎么了？头疼难忍，救太医。不用，太医刚刚来看过，正在吃药，缓一会儿就好。你们都回去吧。那君上您休息，我们告退了。来，走。传我令，禁卫军所有侍卫，凡不服从君上命令者，杀无赦。都给我搜仔细点儿。 官兵，李东活这么快就咸鱼翻身了，不可能吧？给我仔细点找，有人看见他到这山上来了，抓住他的人一律重赏。管他呢，先逃吧。给我顺着血迹找，那小子受了伤一定跑不远。血。 就追你呢，不如换我当你默认了吧。还好你宝爷今天心情好，救你了你。夫君，咱们一会儿再下一盘如何？公主，我怎么样都无所谓。公主，君上有令，请李大人速去为君上医病。张公公，父王的病又加重了吧？加重了。张公公，君上现在出现什么病症？ 君上头痛难忍，已好几个时辰了，那些个太医都已束手无策了。车已备好，请大人速速前往。张公公，吴司徒有令，李大人不可以随意出府门。混账！你们连君上的话都不听了吗？不敢。 我和夫君一起去，你们跟着便是。诺。哎呀，疼死寡人了，疼死寡人了。<笑>
夫君，你能不能看在长阳的面子上，一定要救救父王。他要有什么三长两短，长阳也不想活了。公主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会想办法的。 父王，快服药，什么药啊？赵夫君说的做。快当药来，快！父王，好些了吗？把李一朵火拿下。诺，哎呀，疼啊！哎呀，疼啊！公主，公主，让给父王扎一针吧，喝药作用不大。还说什么？快给父王扎针吧。但手扎针怕你会受不了。张公公，陪长阳公主出去。夫君，那就拜托你了。疼啊！都退下。诺，哎呀，哎呀，疼死了！哎呀。 公主，李毒火会不会？不会。如果他要加害父王，我亲手杀了他。父王，头低着别动。好些了吗？轻一些了。 父王，这针感觉又如何呢？父王，您有没有觉得从头顶到脚底血液加快，经脉疏通？您要是不回答，就代表是默许了。您现在头疼的症状缓解了一点，但是毒火，想跟您谈个条件。不用谈，寡人不会答应你的条件。 寡人不惩罚你，就算对你不错了。哎呀，父王，您别把话说的那么死嘛。在您长期服药的过程中，我特制了一种药，这种药长期服用就会上瘾，如果中断，就会出现您刚才出现的症状。您这次发作，就是因为已经太久没有服用我特制的药了，所以这是第一次发作。 往后还有很多次，时间会越来越短，但是发作头痛的时间呢，则会越来越长。如果您要是不服用我的药或者不扎针的话，就会周而复始的反复发作，让您生不如死。李毒火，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你啊！父王，您千万不要动怒，动怒就会头疼，就像小时候我看到的。 鸡蛋，走开！走开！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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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统领一职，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张公公，里面怎么没有声音了？是不是父王的病又加重了？公主，应该是好些了吧？不过，再等等吧。这是我给李渡火的最后一次机会，希望他能够明白长阳的心。我发现乌斯图图谋不轨，他找寻太子抓刺客本是应该的，但是他发现了太子和刺客在一起。太子和刺客在一起？对，而且乌斯图放了太子和刺客，我不知道是为什么，所以这个人不能久留，让他去见阎王。啊，你卑鄙！哼，父王，您别忘了，这个世界上只有我才有解药，如果我死了，您也不会长命，而且您会慢慢的受折磨而死。李都火，
这个忘恩负义的东西，就算我死也不会屈服。哼，这个世界上不止你一个名医。哎呀，啊，父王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这还有一针还没给您扎呢。父王，独活的条件您考虑的怎么样了？独司徒他是三朝元老，有先王御赐的免死金牌，寡人也没有办法。那就再罢免他一次，让那个老人家安心养老吧。父王，您这是答应我条件了？父王，独活还有一个请求。李独活，你还有没有完呢？父王，我说了您别动怒，您先听我把话说完。您的女儿知道我们俩关系不好，特别的伤心，我呢又不忍心让您女儿伤心，所以我们重归于好，您觉得怎么样？李独活，你总算还有点良知啊。夫君，父王怎么样了？公主，自己进去看看吧。父王，您感觉好些了吗？长牙，李独活帮寡人扎针以后，寡人的头疼好了很多。张公公，在。传寡人的命令，封李独活为禁卫军统领兼太医令，免去乌司徒的职务。诺。谢父王。父王，独活还有一事想请您定夺。你还有什么事？父王，太子流落在外，刺客也未能抓捕归案，我身为禁卫军统领，应该找回太子，抓回刺客，去除您的后顾之忧，请父王恩准。夫君，不行，你上次去就差点把命搭上，这次不能再让你去冒险了。公主，我身为统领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好了好了，这样吧，李独活，你速领500精兵去寻找太子，捉拿刺客，这一次一定要保住太子性命，千万不要再有差错。遵命。李独活，难道我一片痴心就不能让你真心悔改吗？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想怎么样。哎，狗宝哥啊，干嘛呀？哎，你不知道这人是干嘛的，是谁，你就把他救回来了？我当时看他浑身是伤，我总不能见死不救吧？关键是你不知道他身上有没有诊金呢？我们这一大家子人吃喝拉撒已经花了没钱了，好不好啊？我看他穿的应该像个有钱人吧？但愿吧，希望别白忙活。
哎，傻笑什么呢？狗宝哥，其实他没钱也可以，人长得还挺俊，等他好了以后伺候好我，抵诊金就可以了。丁香，你现在可是有夫之妇，不能吃着碗里看着锅里的啊。哈，只准你跟夏儿姐姐眉来眼去的，就不准我对别的男人有半点兴趣吗？我什么时候跟夏儿眉来眼去了？怎么没有？孩子都有了，还没有眉来眼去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救他的时候官兵在追他，没准他调戏了哪个良家妇女，你小心点啊。调戏我了又怎么样啊？你就吹吧你。醒了。哟，醒了。醒了。来，慢点慢点慢点。这是哪儿啊？哦，这是狼头村，我们当家的圣山采药，见你昏迷了，就把你给救回来了。哦，救命之恩，没齿难忘。哎呦呦，没关系，萍水相逢，就别没齿了啊。手头方便的话，把诊金先付了。啊、哦，哎呀，我们当家的跟你开玩笑的，什么诊金不诊金的？他是医师，医者父母心，医的是患者，不是诊金，没关系的啊。真是不好意思啊，先生，我走得急了。盘缠丢了，改天把钱给你行吗？没关系没关系啊，钱是小事，你就安心的在这儿养伤就可以了，其他的事情什么都不用管，保持心情舒畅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燕生，如果先生不放心的话，我就打张借条，改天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要再这么说话我就生气了啊。钱是小事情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的，以后千万别再跟我提钱的事情，你的事情就是我的事情，我的名字叫丁香，以后有什么事情尽管找我。走，干嘛呀你？你这人怎么那么没有原则呀？怎么了？刚才还说钱不够用，现在又不要他钱了。不是你说人家没钱的吗？没钱可以打借条啊。说，你是不是看上他了？是，也不是。对了，燕生折腾大半天，一定是饿坏了。我去给他做碗刀削面去。你三年不打你上房揭瓦呀，你都没说给我做碗刀削面，切！我宝爷英俊潇洒，魅力十足，都还怕你个小白脸儿，切！司徒接旨，臣接旨。国君令，乌司徒身为三朝元老，居功自傲，不思报国，反而图谋不轨，与刺客勾结，为事惩戒，罢免其职，告老还乡待命。李独活为禁军统领兼太医令，听令，吴国国君。你刚回来就又要出征，这几件贴身的衣服都是我亲手缝制的，你带上吧。啊，谢谢公主。没想到你那么快就治好了父王的病，他也原谅了你。虽然你以前犯过错，但是知错能改，我心里这块石头总算落地了。对不起，公主，让你担心了。从今以后，你不要再做让我和父王伤心的事了，好吗？嗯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父王的病治好，让郑国东山再起。那就好，马上就要出征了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保重自己的身体。你也是，照顾孩子很辛苦，我处理好就马上回来。公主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咱们的将来，为了咱们的孩子。但愿以后你知道了事情，不要怪我。李独活，如果发现你再次负我，就别怪我不顾夫妻情分。这次大家随我出征，一定要严格遵守纪律，违令者斩！
诺。出发。诺。是。是。各位，你们都是从小跟我在宫里长大的人，此次出行你们的首要任务就是监督李独活的一言一行，暗中保护太子，不到万不得已千万不要暴露。诺。朝阳这厢有礼了。吉良，你杀我父王，你夺我王位，我今天我非杀了你不可。我是个没用的人啊。血恨的时候终于到了，看剑！父亲，父老乡亲们，紫苏替你们报仇雪恨了。即使是师父把我逐出师门，我也在所不惜，请保佑紫苏旗开得胜，手刃仇人。仲儿，你是男子汉大丈夫，你的肩上担负着郑国的江山社稷，你要挺起胸膛，勇往直前。父王说的对，是男子汉，我不能怕，我不能怕。娘，娘，娘，你不是说找到爹，咱们一家三口快乐的在一起吗？可是找到了爹，为什么我还不能和爹一起睡呢？虽然不能跟爹一起睡，但是可以跟他讲话，然后听他讲故事，可以跟他一起吃饭呀。不嘛不嘛，我要和爹和娘一起睡，还要爹给我讲故事。乖儿子。娘，你怎么哭了？以后再也不说和娘和爹一起睡了，你别哭了。娘，对不起，天琪再也不敢了。天琪乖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父王，父王，孩儿今天来给你报仇了。你。你是谁啊？吉良别怕，我是姬仲。姬仲哥哥，嘿嘿嘿，你是来陪我玩的吧？嘿嘿嘿，我来帮你。
哎，你是神医哥哥派来保护我的吧？谁是你哥哥？你这个大坏蛋！我今天就是来杀你的！啊啊！你！怎么是你？你撒手！哼，就你这两下子，还想杀人呢？这条人命是我的，我今天必须要杀了他！不行，他是我的，我必须亲自了结。你省省吧！记住，让开！让我杀了他！季凉，我就亲手杀了你！大胆刺客，竟敢刺杀本太子！你终于露出真面目了吧？还在这装疯卖傻！我今天要杀了你！杀人了！杀人了！我去看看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放手！别打了！住手！听到没有？弟弟，你能用剑了。你让我杀了他！不行，你现在还不能杀他。让开，否则我连你一块杀了。如果姑娘觉得杀得了我，那就试试吧。那就试试看。好。这个家伙居然会武功，真是不简单。住手！子苏，听到没有？先生让你住手，你没有听见吗？师父，我要杀了这个狗贼，替我父亲和族人报仇。你忘了你拜师的时候说什么了？你要再敢这样，小心我逐你出师门。师父，快！哟，燕生，没看出来啊，你这功夫了得呀。先生，行商之人学的一些小技，防身之用，不常用，也更不能显摆。哼，长得那么帅，武功又那么高强，要是让丁香知道了，估计又要犯花痴。早点打发你滚蛋算了。狗宝，把我弟弟穴道解开。嗯。哎呀，没看出来呀，啊？你也敢舞刀弄剑了，啊？哎，你们都给我听着啊！姬良是我的客人，以后你们不许为难他。谁要是再跟他过不去，别怪我宝爷翻脸不认人呢啊！干嘛呀？把我弟弟穴道解开！哎呀，你有话好好说呀！这动手那么粗鲁啊！哎呦，你怎么那么啰嗦啊？我这。学会锁喉了，你还讲？哎，这什么情况啊？没事吧？待会儿在这干嘛呢？不睡觉？啊？跟我回敲了好了。快！行。没事吧？没想到姑娘身手不错。彼此彼此。在下叫。睡觉。你还去哪儿？我看一下。干什么呀？睡觉。我们睡觉你就别跟着了。我跟你们睡，我不怕。放心吧，现在都没有人敢欺负你了。
还能不能走了？哎呀呀呀！哎呀，走走走！哦，走！驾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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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兄弟们，这画像上的人是朝廷的重犯，国君有令，谁要是抓到了，赏金100两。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怎么还有乞丐啊？你给他点吃的。是，接着。李太医了，杜仲，李太医了，李太医了，是你。杜仲，你慢点吃，喝点水。哦，我找你找了很久，以为你叛逃了，怎么变成现在这个样子？那晚我从党参和乌司徒手下仓皇逃出，但是我没带钱呀，只好一路乞讨。本想回到都城来救大人，没想到大人已经官复原职。杜仲保护不力，还请大人原谅。杜仲，起来吧。我知道那种情况你也没有办法，我现在身边正好缺人，继续跟着我吧。好，谢谢大人，谢谢大人。你现在吃饱喝足了，跟我上路。哦，走走走走走，大人请，大人请。你要听话啊。我们要去哪儿啊？高宝哥啊，你过来一下。怎么了？哎，什么情况？高宝哥啊，你烂点。高宝哥啊，我有一个好的想法，你看行不行？什么事儿啊？这么神秘？你看啊，你和姐姐既然有了孩子，而且还互相喜欢彼此，要不，哎，你也娶了姐姐吧？这行吗？这不太好吧？这怎么不行？你看历史上，娥皇女英同嫁舜帝，到后来不也传为美谈了吗？再说了，现在我和姐姐流落在外，无依无靠，要是姐姐也能嫁给狗宝哥，那他也算有了依靠啊，我这做弟弟的心里也就踏实了。至于复国的事，不能老是耽搁着姐姐啊。这，不太合适吧？哎，而且啊，我还担心，别再有人惦记我姐姐了。你看那个燕生，光知道讨好姐姐，我。咱们这事儿啊，以后慢慢再说吧。啊，好。那这个，高宝哥啊，只要你不反对，我就替我姐姐做主了。姐姐那边我去说，丁香姐姐那边你去说。过来。你把姐当成负担了是不是？不是，随随便便就把我推给别人。姬仲，好你个姬仲啊！平时看你挺老实的，没想到你心眼那么多啊！我告诉你啊，狗宝哥是我一个人的，谁都不能翻行啊！你们俩姬仲就随便说说，你们别当真嘛！你给我闭嘴！我还没找你算账呢，什么意思啊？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我没答应他呀。是吗？我怎么觉得那么勉强呢？好了，丁香，姬仲只是随便说说，你这样揪狗宝耳朵，迟早会被你揪坏的。仙儿姐姐，我教训我自己的夫君，跟你有关系吗？行了，姑奶奶，您就别火上浇油了啊！给我闭嘴！滚下！哎呀！姐，你这干的什么事儿啊？你忘了你身上的重担了？姐姐，我以后不说了，别生气了，别生气了，姐姐。啊，姐姐。哎，你们看一下，有没有见过这两个人？没见过，没有，没见过，没有，没有。瞪大眼睛仔细看一下，如果见过他，提供一下线索，重重有赏。哎，我没见过，你见过吗？没。
我能不能进去啊？进来吧。坐吧。姬仲的话，你别放在心上。我没有，我就是个游医，房无一间，地无一垄来着，哪敢享其人之福啊？倒是你啊，一个人带着天齐，你怎么不早跟我说啊？我一心想要报仇。根本就不知道未来会是什么样。告诉了你，你还会让我报仇吗？你光想着报仇，不但改变了自己的人生，你连田七的人生都改变了。你是来教训我的吗？这会儿哪敢！我来是要告诉你啊，此地不宜久留。虽然乌斯图控制着李都活，但李都活诡计多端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咸鱼翻身了。咱还是快点拿着虎符去调兵，早点完成你的复国大愿。国宝，这些年你为我受了不少苦，有些事情纯属偶然。我给你生了田七，虽然是个意外，但我从来没有后悔过。这我还得谢谢你能给我生了那么好的儿子。怎么说，田七也先是我的儿子，才是你的。这还分先后啊？不是，那没我，你自己能生出田七来吗？难道我听错了？原来半夏就是郑国被追杀的城阳公主，他们手中还有虎符。参见太子。太子，我们总算找到你了。你们来的还真不算晚，若不是狗宝他们相救，我早死了。你们还可以替我收尸，你也可以拿几块骨头向我父王复命啊。太子，都是属下无能，害太子陷入险境，属下甘愿承受责罚。这笔账先记着，如果再有半点差错，我诛你满门。诺，太子。多谢太子不杀之恩。太子，那现在请跟我们回宫吧。不，现在还不能回去。过来。遵命。哎，我宝爷的医术可不是吹的吧？啊？我要说我是郑国第三，别人都不敢说是郑国第二。你们刚才也都看到了啊，这伤口愈合得多好，这都跟没受过伤一样。狗宝哥，你看，牛都被你吹上天了耶！你这个医术对我来说就是小儿科。哼，这位侠士，伤好了，可以离开了吧？嘿，真奇怪。师父，您收下我当您的徒弟吧。什么情况啊？看病看个徒弟出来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还是去行商吧，跟着我还挣不着钱。燕生为先生所救，我钦佩您的医术和人品，所以您收下我当您的徒弟吧，这样我就可以跟您学医术，也可以去救人。这可不行啊！我告诉你，最近我没有收徒弟的打算，你还是起来吧，别费口舌了。燕生，没关系，他不收你为徒，你就别跟他费口舌了嘛。你放心，他不收我收，我可以把我爹交给我所有的巫术全部都传授给你，让你成为世界上最厉害的巫师，怎么样？你听香要干嘛呀？怎么了？只准你收女徒弟，不准我收男徒弟，对不对？燕生就这么定了啊！你以后就
既然你这么诚心，那我就收你为徒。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谢师傅。